郭婷云跟蔡国义在原唱者面前演唱《倍感压力》。这首歌是我所有的歌里面最难唱，那真假音互换，唱得非常非常好。这首歌其实真的蛮困难的，不是我以前听到你唱到上好的一首。阿雄路找无故乡名，孤单。每周六晚上八点，明视明日之星 Superstar。